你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曾经想找一个文件，但完全不知道应该去哪个文件夹。打开一个文件浏览器，看着密密麻麻的文件名，不知所措。突然想起了你自己是个程序员，于是来到命令行，又是 find 又是 grep， 又找到了一大堆。到底哪个是要的文件呢？难道要再执行命令，一个一个去看吗？快来试试 FZF 吧，它是一款快速的列表浏览工具，你可以用它来查找文件。并且实时预览，或者列出进程名，便利以前执行过的命令，浏览登录过的主机，当前的环境变量或者别名等等等等。总之，它能帮助我们在任何形式的列表中查找信息。现在我们就来看看这个实用的小工具吧。首先 ，FZF 最直接的用法就是查找文件，运行 FZF 就会递归列出当前文件夹下的所有文件。在这个界面中，我们可以输入更多的关键词来进行过滤，或者用 Ctrl-K、Ctrl-J 来上下选择。回车确认之后，选择的文件就会被打印到标准输出。这显然没什么用处，不过我们可以配合其他命令来一起使用，比如说 vim。这样写 shell 就会先执行 FZF， 然后把它的输出当作 vim 的参数来打开。这个时候，当我们再选择一个文件夹，就会直接用 vim 打开了。当然了，我们也可以用 pip 配合 xargs 命令。总之 ，shell 中任何可以处理标准输出的方法都能这样使用。在查找文件的同时，我们还可以预览文件。FZF 是一个可高度定制化的工具，我们可以通过 preview 参数使用任何文本输出工具来进行预览。其中的大括号就代表我们通过 FZF 选中的文件名。可以看到右侧的预览窗口就是我们之前定制的命令输出出来的了。同时 FZF 还自带了一个脚本，叫做 FZFPreview.sh， 可以当做 preview 的参数。这个脚本会根据文件的类型来预览文件，如果是普通的文件，它就直接打印出来，如果代码就会被高亮，如果是一个空文件就会显示 empty。二进制文件呢，就会显示文件的信息。当然了，其实我们并不用每次都打这么一大长串命令，一般呢，我们可以给它起一个别名，比如说我就定义了一个别名，叫做 FZFP。可以看到，除了 preview 脚本本身之外，我还自定义了 style 还有 bind 之类的，总之可以自定义的地方非常的多。现在我们来执行 FZFP， 就可以直接来进行预览了。除了直接执行 ，FZF 还提供了许多 shell 的集成功能。运行 FZF， 然后双横线，加上 shell 的名称，比如说现在我用的 shell 是 fish。这个时候 FZF 就会生成一大堆的代码，我们要做的就是让 shell 来运行这段代码。于是我在 fish 的配置文件中写了这么一段代码。FZF fish， 然后 pipe source， 这样一来就能让 fish shell 每次运行的时候都自动运行集成的代码了。如果你用的是 bash， 就可以执行这个命令 ,zsh 则可以用这个命令。好，集成完之后，这时候如果我们再按 Ctrl 加 R，FZF 就会替代 shell 自带的命令历史搜索功能。我们同样可以输入关键字来进行过滤，或者用 Ctrl J 和 K 来上下移动。回车确认 ，FZF 自带的历史搜索功能比 shell 自带的稍微更直观一些。当我们一个命令打到一半，比如说 bat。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按 Ctrl 加 T 来列出当前文件夹的所有文件，我们可以直接回车来进行选择，也可以用 Tab 键来进行多选，然后再回车确认。
于是我们选择的所有文件都会加到命令的后面。还有一个快捷键组合是 Alt 加 C， 这个组合键会列出当前文件夹下面的所有子目录，选择之后我们就能进入到那个子目录下了。但是这个功能我个人觉得其实并不太实用，因为 FZF 在 Fish Shell 中的集成度其实并不高。现在我们切换到 ZSH 中演示一些其他的功能。当我们在命令后面输入两个星号的时候，这个时候再按 Tab 键，就会列出当前文件夹下的所有文件了，和 Ctrl 加 T 的用法是一样的。对于一些特殊的命令，会根据命令列出不一样的东西。如果是 SSH 星星，然后再按 Tab， FZF 就会列出所有登录过的主机名。如果是结束进程的 Q 命令加星星， FZF 就会列出当前的进程。如果是删除变量的 unset 命令， FZF 就会列出当前 shell 中的所有变量。我们还可以用 unalias 命令来列出所有的别名等等等等。这种命令后面带两个星号的用法还支持自定义。想要自定义，我们需要写一个叫做 FZF comp run 的脚本函数。我这里有一个例子， FZF comp run 的第一个参数就是我们想要自定义的命令。我这里自定义了 cd 命令的补全界面中用 tree 工具来打印当前目录的结构来当做预览。我们来看看效果，可以看到右侧已经显示了 tree 命令的输出。你还可以定义其他的命令补全，比如说 vim、wget 之类的。最后，如果你用 tmux 或者 new vim， 他们还带了许多使用 FZF 的插件，比如说 tmux 中有一个插件叫做 tmux FZF。安装好之后，我们在 tmux 中按 prefix 默认是 Ctrl 加 B， 然后再跟上大写的 F， 就可以使用 FZF 来管理 tmux 的 session 了。想学 tmux 的同学可以参考我之前的这一期视频。同样在 lazy vim 中，如果我们连续按两次空格，也会使用 FZF 来进行文件的搜索和预览。LazyVim 的视频我们之前也做过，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看看。好了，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这里是程序员老王，我们下期再见。